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年味黄明志。我想请问一下，你妈妈在什么时候最喜欢去 supermarket 买东西呢？这2个汤匙，刚刚我分别用了2个不同牌子的洗碗巾来清洗。请问，你闻得出来哪一个汤匙用了哪一个牌子的洗碗巾吗？你分不出来，因为一点都不重要。一般上，洗发水、沐浴乳、肥皂，甚至洗衣粉呢，大家都会很注意它的 brand 跟它的口味。但是洗碗巾呢，通常大家都不会在乎它的 brand 跟口味，大家只在乎它的价钱而已。他们自己也很清楚，所以通常他们喜欢 pack 在一起卖，不然就是卖大罐来害你妈妈得关节炎。这样如果它的 brand 不重要，口味又不重要，又不用等大减价才去，现在又有更便宜的选择，又不用你妈妈特地去赶回来的话，这样你有没有想过来帮你妈妈解决这方面的问题嘞？不要开罐。请大家 immediately 到 www.momshandyclub.com 上网 register 购买洗碗巾，接下来每个月就会固定有小鲜肉把洗碗巾送到你妈的家里。